Hello，各位投资朋友，大家午安，欢迎来到彬彬哥午间收盘的彬彬哥休假录影的小教室的第 N 堂，因为其实忘记了到底第几堂。但是呢，今天要来跟大家讲的是一个我常常在看的数据，也就是金石数据。那这个你只要在网络上去搜寻金石数据，它就会立即的呈现。那这个数据有什么好处呢？因为最主要它的数据面还算蛮及时的。比如说我在录影的这当下，它会公布到最近的这个时间，总共美国会发生的什么样的事，甚至像 FOMC 会议啊，它会有及时的中文翻译，即便你英文听不懂，它也会快速的翻译 Powell 所讲的相对的言论。那当然，你就可以从中去学习，看看你自己有没有办法听得懂他们在讲什么。那自然而然，你对于接下来 Powell 所讲的一些言论，你的反应速度就会更快。那我们看数据的过程当中有时候会去看一些特别它红的、它重点的东西，都还会红字标签哦。那你只要去对行情，比如说它这边有一个相对重要数据出现的时候，你去看市场上行情有没有开始产生变化，以这种状态去练习整个市场上的敏感度，到底哪一些数据或者哪一些的事件会造成市场上比较大的波动，有大波动就记起来就好，你下一次就会同时知道它为什么会产生波动。这个也就是我们在练习市场敏感度的时候会去做的一些事情。那所以会一边看着行情，一边看着金石数据的这个报道，来让大家可以干嘛？可以大家去学习说，这些数据的重要性变化。尤其大家知道一件事哦，数据本身的影响冲击，它是一个流动性的，它不会永远有效，也不会永远影响程度很大。就是有一些数据，比如说像2008年 QE 以前，市场上相对关注的标的都是 ISM 啊，甚至一些财政政策的指标，像耐久财啊，它可能公布出来对于市场上行情影响比较大。但是自从 QE 之后，大家所关注的就会是失业率，就会是非农就业数据。我们那段时间还办了很多非农就业的实战。那接下来呢，因为 CPI 通膨上来了，所以市场上关注的焦点反而就 CPI 大于非农了。要不然更前一阵子通膨还在很低位的时候，通膨公布数据根本产生不了数据的影响。所以这种东西它是一个流动性的状态，所以请大家也多花一些心思在这种数据层面上的考量，可以让你干嘛？可以让你在对于未来数据这些改变了之后，也许哪一天 GDP 反而变得最重要。当然 GDP 一直都很重要，只是它的影响程度没有那么高，也没有影响盘面短线上的冲击没那么大。但是也许未来哪一天，你本来很不重视的哪一个国家，比如说瑞典的数据公布了4码，市场上行情也没什么波动，但是哪一天就变得很重要了。就是大家所关注的焦点是不同的，就像俄罗斯，它在最近的一个言论，它也其实在金石数据都可以去看到，你就会看到行情及时反应是因为哪一件事情。那这样子的锻炼过程当中，你就会发现，慢慢的，你对于行情解读就会开始逐渐的正确，而不会只是听到别人跟你讲，你就觉得哦是这样哦，而是你可以看到确实发生了这件事情之后所产生的各类商品变动。那一开始你其实也不用看太多的商品，就是这个事件对于直接反映的商品，比如说你喜欢看指数，你就看指数就好。这个事件到底对指数有没有影响？这个事件到底对指数有没有影响？就从一个商品去开始逐步的了解，不用想说一开始就要全盘每一项外汇啦、黄金啊、原油啊什么样的波动都能够掌握，这种是很难的，因为本来一件事件出来，甚至比如说像鲍威尔讲话，鲍威尔 FED 主席讲话，它自然影响的层面就会很广，那可能各样各类商品都会产生波动。所以如果你很硬性的要去了解每一项商品，可能会一开始会让你忙手忙脚、无所适从。但是呢，在你等你久了，先把指数的这个东西先看好之后，
再去延伸其他上面，你的这个逻辑架构就建构好了，你接下来学习就会更快。那所以这个数据其实我们每天其实都会去看，就是甚至手机你下载，它还会及时提醒给你看，你看到之后再去相对做反应，不就完完全全的开始学习到你该如何预判行情了？因为也许未来再发生同样事件，你就会大致上有印象，大会怎么样反应这些事件。当然，每一次的反应会有所谓的程度上的落差，但是至少你不是那种后知后觉的人，甚至你也不是那种不知不觉的人，慢慢的就会开始有一定的想法存在。那它这个数据专区其实很明显，它有一个日历，这个日历我觉得也蛮好的，它会公布到当下所有的数据，甚至到底有谁要讲话，像拉加德在1点的时候要讲话，像什么那个美国的那个什么换仓的一些状态，甚至俄罗斯啊，或者是美国的 FOMC 会，它也都会在这边做提醒，所以你就可以很快速的去掌握到一些资讯，至少不会是等人家来告诉你。因为等人家来告诉你，也代表了一件事，行情通常都走完了。行情走完了，你要怎么赚钱？是不是相对的难度就比较高？所以这个东西，请大家时不时的就来看一下，它到底有哪些特殊的数据公布之后产生的影响。就像我现在在录影的当下，它其实有什么凌晨2点的 FOMC 会议，那凌晨2点半是 Powell 他要召开记者会。那这个时间点就会相对的比较准确，因为我还记得有一些就是我赖群主人跟我讲说啊，就是有些就是在电视台上的分析师还讲错时间，讲说昨天就要公布了，结果是今天凌晨2点才公布，那不是很尴尬吗？然后在这个点你就知道哦，原来是在这个时间点做一些公布，那甚至明天还有日本央行利率决策，菲律宾。然后呢，什么印尼啊、瑞士啊、欧洲啊、经济公报啊，甚至挪威也要公布利率决策，这些都会有所影响，所以才会在明天把整个数据，也就是礼拜四，就是这天的我在录影的这天的礼拜四，就是9月22号的前，他才会去说，哎，它好像是一个央行周的这样的感觉，这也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这个就是我们常常在看一些数据的时候，会跟大家做的分析的东西。那以上就会是今天彬彬哥午间说完跟大家介绍的一个好的工具，也希望大家在未来交易的过程当中都能够做使用。对这个部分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OK。